三王刘麦克斯闪电装备蛮冷却，配合魔纹圣珠把大招时间减至最短，再来三把王子之剑，切合牌能力提升到最暴力，分推拿下最多的塔，后期一只飞井一飞就秒杀，让他一点游戏体验都没。队友红开的话，我们可以帮忙加速打野去打小蛤蟆，吕布蹲到我们了，我们三个人战，吕布是战神，单挑打不过他很正常，他还回头的话，潘英直接追上，我再电两下出现了手杀，用一技能转圈抢下小蓝鸟，吕布开大了，我们要马上退，虽然被动是减少对方 50% 回血，但是打不过就是打不过，开出大招下路兵线要来了，飞是不可能飞的，但是这个大招为我增加了三个助攻，你一飞走吕布就会把下路推爆，一旦没了一塔单线你就玩不了了，上路又打起来了，果断先开大招，线上还有一个炮车兵，把兵清完才能飞走，飞一定要选靠在前面的飞，靠在后面的两步就能进塔，飞到塔下就很危险，飞到一半我停了，队友阵完了三人，对方的人都很靠近塔，我停下来可以直接推掉中塔，中一塔很关键的，破了中一塔进攻野区就会变得更安全，而且罗也打赢了，他还没有阵亡，满冷却加上圣珠，全攻击的麦克斯一旦有架打起来，不用省着大招不飞，我再次飞到中路停下来，井都被逼得跑得远远的，等会大家就能看到井是完全发挥不到，就算单挑打不过吕布也可以用大招逃走，这波队友来了，大招开个视野，铁头蛙直接撞死吕布，麦克斯真的很烦，分队能力非常强，就算没大招费，用三秒就能攻下一座塔，就算我去不了战场一样在推进着游戏的进度，中路打起来了，大招也刚好好了，我的位置逼得图人要回来守，直接锁定飞井，他在团战一枪都还没开，撞晕他补上螺旋手臂，电能加普攻击杀，我的大招撞加螺旋手臂能打掉井2/3的血，而且我还没满装呢，紧接下来在团战想要输出是非常困难了，飞完就回到上路把兵退，先把上路高地塔退掉，然后转中路再退，图人刚刚也一定要回来守，不然家都没了，我们来计算一下，逼回来一个敌人飞过去秒杀井，麦克斯能左右两个人的动向，把中路高地塔也退掉就能撤退了，又来到同一个地方，队友在拿凯撒，这波不一样的是高地塔已经没了，没人守我就能结束游戏了，我有跟队友沟通大招时间，所以每波团打起来大招也会有，回来的是一个井，我就直接飞他，大招螺旋手臂普攻，他瞬移加半谷回到温泉，才勉强保住性命，原地回城感觉有点久，我也要顶着珠宝回到安全的位置，回城补满血以后我大招又能使用了，剩下图人能飞我们就直接飞过去，不过敌人也开始复活了，落地螺旋手臂收割图人，终于有机会用凝霜之痕，也终于有机会使用周而复始，刚好凝霜之痕多占了一个位置，用了就有位置出最后一把王子之剑，井自己出来清兵了，这不是等于在叫我飞过去吗，大招开视野他附近也没有人，我从三个人面前飞走，把井撞到墙上，一下普攻接螺旋手臂，再一下普攻从井身上提取到最后一把王子之剑的钱，我又回到这个位置，还是清的那些兵，井的队友在附近，我们先往后拉，队友发起了进攻，我也要飞了，井就是我的唯一，我永远都只会飞你，他操碎了心也很难打团打输出，撞下来又再次秒杀他，虽然最后被图人击杀，被动电能还在输出图人，兔子一下收走图人，再把珠宝攻破，三王流麦克斯装备为银河之靴、钢铁长枪、全能武器、王者之剑、王者之剑、王者之剑，奥义为觉醒、庇佑、龙爪，魔王为凝霜之痕、爽金猎人、猪而复始、圣珠、圣诀，差了 0.1 我就能拿 MVP 了，你们有被搞到游戏体验全没的时候吗？听说点赞留言排位都13连胜哦，我是三王刘麦克斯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